按砍兽键按住哦，也就是说把你要保护的范围哦，通通都选取起来。选好之后的话哦，再按右键储存格做什么呢？这个部分呢，因为我要保护的才要锁定，不保护的话呢就不锁定了。这个观念要建立哦，按确定。确定之后的话呢，那这部分就是我们要保。那锁定完毕之后呢，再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在工具里面有一个叫什么呢？保护，保护工作表。那特别注意呢，这里的话呢，保护工作表里面呢，你可以设密码，或者不设密码的话呢，直接按确定。确定之后，我们来试试看有没有成功哦。比如说我今天呢，这个数量哦，假设我把它改一好了，这个地方改一应该是可以哦，这改一。Enter 的话呢，后面应该小机会更改，更改对不对？好，那可是有些员工想说，哎，这个单价哦，我想要乱改一下，我把它多改一些，你会发现呢，我光要改点两下就会跳出什么？跳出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已经被保护住了，所以无法更改。好，所以特别注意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已经不能够再更改了。好，那其他这个地方我来再试一下单价，我要修改单价可不可以？不行啊。这个地方总额可不可以改？也不行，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呢，刚刚的部分呢，第一个要先把它全部把它做一个什么呢？做一个格式的更改。那你会发现呢，现在如果你要改也不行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保护住了，啊，保护住。当然，如果说你现在要再改回来，记得要先怎么保护，把它取消保护就好了，取消工作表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才可以再做更改，有没有？才可以再更改。好，特别注意第一个的话，你们先试试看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。哦，记得全选，把锁定先取消，再去选你要保护的范围啊。哦